各位工程师，大家好，我是华社检测科技有限公司的曹天宝，主要从事桥梁结构检测及维修加固设计方面的工作。很荣幸能够有这个机会和大家分享我个人对于麦达斯 Steam 的一些使用经验。其实，在麦达斯 Steam 发布以来，我就一直关注这个产品，也是在首次培训会上实际操作使用过了。刚开始接触的时候，其实也是受个人思维的局限，感觉 Steam 软件适合用于新建桥梁设计的一些使用。它可以实现从一个三维模型出发，完成结构设计、计算、绘图以及设计方案、动画渲染等方面的工作，保证数据同源性。而我个人从事的主要还是运营期桥梁的检测和加固设计工作，以原桥为基础进行维修加固设计。较为常规的其实就是像粘贴钢板、焊纤维布、结构更换等，其实对于三维设计的需求不太大。可以把 SIM 当做一个三维展示的工具，但是为普通的一个维修加固，呃花较多的时间去建模展示，还是有点不太值当。所以体验过以后，觉得 SIM 是个好产品，但是不太适合维修加固方面的一些设计。或许也没有合适的一个项目去使用它。也是一个偶然的机会，就有这个气港拱桥的一个改造设计，给到我，项目也不是特别的急，所以想着后期评审的时候能不能用三维展示一个整体的一个加固方案，给业主和专家更直观的一个感受，所以正好当时也是 SIM 培训和比赛也在开展，所以抱着试一试的心态，边学习边做这个气港拱桥一个加固设计的一个项目。下面简要介绍一下我使用 SIM 引擎项目出发设计的一个过程，以及学习使用过程的一些体会，主要从以下4个方面进行一个介绍。主要是项目概况、模型揭秘、方案优化以及渲染展示。首先是项目概况，项目桥梁是跨径100米的钢管混凝土下沉式的一个柔性气杆钢架拱，每片拱呢是间距为5米的一个吊杆，共18根。桥梁建成于2017年12月，建设年代也是相对比较久远。像这种柔性气杆的，西安拱桥横梁之间主要通过桥面板的有一定的连接关系，但是比较薄弱的，基本就靠横梁两头的一个吊杆悬吊着。桥面是属于一个悬吊的一个体系。根据现行的一个13年钢管混凝土拱桥技术规范的一个规定，中层式和下层式拱桥的悬吊桥面系应采用整体性的一个结构，以横梁受力为主的悬吊桥面系必须设置加劲重梁，并应具有一根横梁两端对应的吊索失效后不落梁的一个能力。本项目桥梁鉴于悬吊桥面系先天的一个缺陷，吊管断裂已直接造成一个横梁的坠落，引发桥面系的一个坍塌。该桥也是面临比较严峻的一个安全风险问题，急需进行一个改造。改造的思路其实就是由柔性气杆改造为一个刚性气杆。对于本次加固设计的需求其实有几点，第一个就是对于原桥结构的一个计算，需要建立一个原桥的这个感系计算模型。第二是改造方案的确定，如何给横梁增加这个加劲重量。第三就是涉及到改造后全桥的一个局部构造的一个计算，全桥以及局部构造的一个计算。第四就是确定加固改造后的桥梁是否具有一根横梁两端对应吊索失效以后不落梁的一个能力。最后就是能力出图以及展示。麦达斯 SIM 本身是一个专用的三维设计的软件，具有快速建模、vivo 感器联动、FEA 实体有限模型导出，然后进行绘图的一个功能，所以利用 vivo 软件进行本次加速设计，能满足一定需求的。第二方面就是模型的建立。其实每种模型它的建模思路是不一样的。对于普通梁式桥的话，SIM 的建模思路就是将主梁建立标准线组，盾台建立一个标准点组，然后装配形成一个标准的一个跨径，
跨境，然后分配给总体线路，这样全桥模型基本就有了。也是能够随着路线自动生成一个纵坡及横坡。对于细杆拱这种空间结构的一个空间结构形式，先要搭建一个总体的框架，然后通过一个线路分配的方式进行快速建模。然后这个框架也是可以通过 CAD 导入以及加上 Sim 跑图以及编辑功能进行一个快速的建立。本项目的桥梁其实也是有一定纵坡的，但是考虑到后期感系模型计算对纵坡影响其实不大，所以 Sim 模型建模阶段我就直接给它忽略了。这总体路线其实就是一条直线，这也是方便了标准滚轴线和细杆轴线的一些导入。然后新建设计往往都是考虑的比较全，像纵横波一般都会去考虑，但是当然 Steam 相关联动功能对于这方面做的也是很齐全的，但是我们加固设计往往就忽略了简化了这些，只要达到加固需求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桥本身也是一个双幅桥，但是我们一般建立一幅就够了，因为两幅都是一样的。一幅的加固方案确定了，另一幅其实也就确定了。然后就是具体逐库的一个建立，像一些线型的一些，基本就是建立线组，按拱类整体分成了4段：标准段、渐变段、加宽段以及预埋段。然后对于横角预埋焦点处呢，通过一个扫略路径的方式进行一个建模，也是实现了较为复杂结构的一个模型的建立。然后 Steam 中有一个比较实用的一个功能，就是超级剪切，它能够利用超级剪切功能实现一些精细化的建模。这个功能类似于3维建模中的过运算中的差级，但是不完全相同。超级剪切是一种属性赋予的方式实现的，就是将构件分别定义为工具和目标，让那个工具和目标，然后把结构重叠的部分给它消除掉，但是保留原计算的一个分析线。改变两结构的一个位置参数的话，不会改变它们之间的剪切与被剪切的一个关系。利用这个功能，可以对结构的材料用量进行一个精准的一个把控。但这个就是超级剪切后的一个效果。其实整体看的话，其实影响不大，但是你要通过透视细部看，它就是会有交叉的部分。如果你需要计算桥梁的工程量，Sim 也有算量的一个功能，所以说需要精细化建模以后才能把量算的比较准确一点。然后就是像中横梁、端横梁，都是利用梁式桥的一些建模建立线组就行了。像中横梁的一些像钢束输入的话，就可以通过2D 坐标统一进行导入，也是比较方便的。另外，桥面板和桥面系，通过组装这个装配组，然后直接分配给线组。另外就是一个拱角的混凝土这个部分，我讲混凝土它需要建立点组，在点组里面建立实体模型，但是实体模型它本身是不能参与到计算的，就是不能在Civil 联动的时候导出感器模型，它需要给它定义一个分析线，用分析线的功能将实体转化为可以计算的感器。完成了3维实体到一个1维感系的一个相当于降维的一个操作，后期就可以导出相应的感器模型参与结构计算。对于较为复杂的结构，可以用子方法快速的将一个几何实体转化为感系有限模型。其他就是像细杆和这个细杆定位器的一些建模就不再赘述。这就是分配完成以后原桥的一个整体模型。原桥结构它本身是能满足原设计的要求的，但是它不满足13年的钢管混凝土混桥技术规范规定的这个吊杆断裂后不落梁的一个要求，因为这是一个悬吊式柔性这个细杆的一个通病，所以需要考虑如何进行加固。然后根据
公路钢管混凝土拱桥设计规范的要求，本次加固呢，考虑在加计重梁考虑设置在吊杆对应的一个位置处，然后根据前期调研，这个加计重梁的结构形式也是多样，有桁架式啊、梁式啊，其他结构形式。考虑到后期施工的一个便捷性，初步采用这个工字型梁和先进梁的方案进行一个对比。下面就是在原桥 STEAM 模型基础上进行加劲重量的一个建立。以加劲工字梁方案为例，重量需要与这个横梁之间进行一个联系，使其形成一个整体的一个受力。然后横梁这个与重梁之间的一个连接钢板就是必不可少的。连接钢板与横梁之间需要考虑一个对拉铆栓的一个连接方式，然后加劲工字梁与这个连接钢板也是采用焊接的形式进行连接，然后就是梁端的这个支撑点，考虑采用牛腿支撑，牛腿是位于墩顶和拱角混凝土的一个交接处，然后工字梁和纵横梁，前面说过，它是可以采用一个超级剪切进行一个精细化的一个建模，这个中空的部位就是被剪切的那一部分。在 STEAM 中建立了一个圆桥模型，然后在圆桥模型的基础上，我们建立了这个加劲重量，初步的加固模型也就有了。现在就是要利用 STEAM 模型解决加固设计的一些相关问题了。然后第一个就是对于细杆计算模型的验算，我们需要 STEAM 导出感器模型，在 Civil 中计算桥梁整体受力，然后对比桥梁加固前后的一些内力啊、应力啊、位移等方面的一些变化，然后不同加固方案的加固效果，也是通过计算数据对比所得。吊杆断裂以后，这个加固重量能否支撑起一个整体的桥面，不至于桥梁垮塌，这也是要通过整体计算来得到的。另外就是比较主要的承重构件局部受力的一个分析，像干重梁支撑牛腿的应力，铆固螺栓配置是否满足要求，吊杆断裂以后，干重梁与纵横梁联系的这个钢构件的应力以及对拉铆栓的配置是否能够满足要求。其实就是一些模型整体效果展示的一些东西。第三部分就是通过 STEAM 的一些联动功能实现方案的优化。首先是 STEAM 和 Civil 的一些联动，许多功能其实在 STEAM 里操作，比在 Civil 中操作会更加便捷。对于模型中构件和节点之间的连接，可以在 STEAM 中快速完成，不需要逐个进行节点连接，更高效的完成设计模型的一个前处理。然后在 STEAM 中，定一个分析更换，一键就可以导出这个 Civil 感器模型。整体的优化加固方案的思路就是将 STEAM 导出 Civil 感器模型，然后感器模型添加一些荷载约束，得到计算结果以后，看是否满足规范要求，然后根据计算结果优化截面的一个尺寸或者更换一个重量截面形式，对比不同方案的一个优劣，在确定了需要优化的方式以后呢，在 STEAM 中对模型进行一个修改，然后再与 Civil 进行联动，再次优化，通过这种循环方式，逐步优化这个加固设计方案。当然也可以在局部验算，也可以通过 STEAM 与 FEA 互动交互的方式，实现这个细部构造的一个优化。在建好的 STEAM 3维模型中导出这个局部的 FEA 模型，提取 Civil 中结构所受力，然后对细部构造进行一个验算，也是通过循环优化的方式得到最佳的一个细部构造尺寸。其实在加固设计工作中，很多时候细部构造的验算也是很重要的，像体外运力、张拉的铆固块和转向块，像桥墩纠偏的一个反力装置，人行道改造的一些悬臂钢架，
然后除了整体模型验算，还需要满足规范要求外，局部构造像材料是否在力的作用下，局部应力过大，会过大区域变形。像毛固螺栓的抗压强度和探井强度是否能够满足要求，这些在桥梁加固设计过程中也是必要的一些验算。然后此类加固设计，像我先前的做法，就是先单独建一个桥梁整体模型，然后整体模型验算通过以后，再利用有限元模型建立局部的一个构造模型进行一个验算。而麦达 Sim 软件其实可以同时满足这两种需求。我在建立了桥梁 Sim 模型以后，就可以导出整体的一个Civil 感器模型，也可以导出细构造，在 FEA 中进行验算，在一定程度上其实提高了我们的一个工作效率。在熟悉 Sim 软件后，其实对于实体建模还是挺方便的。近期也是有叫做一个加固设计的一些项目涉及到桥梁验算，我都会首先考虑是否它能够用 Sim 进行一个建模，然后导出相应的软件进行计算。这就是我相对熟悉 Sim 后改变的一些工作方式。像一个便捷面积去相连做了体外应力加固，然后了解体外束张拉过程对于零板局部应力的一些影响。如果从 FEA 中建立这个整体模型还是比较麻烦的，我就应用这个 Sim 的参数化建模，快速建立了桥梁的整体模型，然后通过2D 单元导入的方式快速建立钢束，然后模型导入到 FEA 中进行验算，也是比较方便快捷的。另外一个就是多化变宽的一个连桥，就是通过 Sim 的一个快速建模，然后做Civil 中进行一个计算。最后就是一个模型展示的功能。Civil 可以进行一个构件的分级，快速选择分组构件，然后通过创建施工任务，模拟一个施工的一个动画。然后 Sim 3维模型也可以导出一些 FBS、OBJ 的格式文件，与渲染软件 Twinmotion 啊，其他渲染软件进行一个3维的一个交互，然后并且在渲染软件上完成一些动态和静态的一个渲染效果。然后以上就是我应用 Sim 处理一些导演维修加固设计方面的一些经验分享了，谢谢大家。